大家好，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特斯拉股价在2022年8月8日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8月5日走势的基本信息。它的开盘价是 908.01， 收盘价是 864.51， 盘中最高价是在 913.82， 最低价是到达了 856.63。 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的辅值是达到了57个点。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跌破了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。量，当日的成交量是 3772.43 万股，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.56 倍，量增。KD 值，快线下穿了慢线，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出现了反转向下。MACD 快线的方向是转折向下，那双线呢是趋于合拢，并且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短的绿柱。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的多头趋势出现了回档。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8月5日生成的这个 K 线叫做实体长红 K 线，是一个下跌的 K 线。它的特征是实体部分的涨幅要大于 4.5%， 没有上下影线，即使有呢也是很短。那它的位置呢是在一个多头的回档中。那出现在这样的一个位置，表示回档尚未结束，股价呢后续会继续下跌。那虽然我们看到下方是有很大的成交量，但是呢多头是不可以认为价低而再继续买入的。那必须要等到后续出现止跌 K 线之后呢，才能够再结合情况来进场做多。好，这是单一 K 线的信息。那我们再来看看 K 线组合方面。那我们把8月2日和8月3日两个交易日的 K 线合并，是一个长绿的实体 K 线。我们再合并8月4日和8月5日的这两个红 K， 它是一个长红实体 K 线。那我们会看到右边长红实体 K 线把前面一根上涨的长绿实体 K 线完全叫做包容在内。那么也就是说，这样的一个红色的 K 线的实体完全吞噬了左边这个绿 K 的实体，并且呢这样的 K 线组合又出现在股价相对高的一个位置，这叫高档的长红吞噬。那这样的 K 线组合说明股价后续要反转向下。那右边的这个长红实体越长，那说明后续的股价的向下的反转的力度呢也就越大。好，这是 K 线信息的组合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分析一下后续股价的走势。我们调出辅助线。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，在前一期视频我们预测8月5日的走势，我们预测的两个可能，一个是收盘在935，也就是在8月5日当日出现横盘。另外一个可能呢是两个方向，一个是出现飙涨，收盘在996，但是呢它有一个前提条件，就是必须在8月5日必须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。那另一个方向呢是股价会出现正常的回档，收盘呢
收在885附近，但是它也有一个条件，就是在盘中股价要跌破904，就是这个水平线。那实际在8月5日，它是一个跳空的低开盘，然后呢，并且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把图放大，是留有一个缺口的。那并且在开盘之后，既跌破了904，实际收盘在864.51，还跌破了这条878的水平线，也就是出现了一个深度的回档，并且呢，我们会看到收盘价也跌破了10日均线值，那说明这样的一个长红实体 K 线，这是一个强势的下跌。好，那么刚才我们从 K 线信息的解读啊，说后续股价也会继续下行，所以我们先来分析股价的下行。那我们会看到，在8月5日出现了一个深度的回档。那后续如果继续下行呢，它的目标我们认为是要跌破20日均线值，这是它的目标。20日均线值我们测算是在807到810，在这个范围。那要达到这个目标啊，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支撑。支撑我们会看到在这里有125日均线值，和837这个水平线，它是一个支撑。然后接下来的一个支撑就是818，是7月28日的这个最低，那也就是这是股价的下行和它的所遇到的支撑。那么我们呢，加一条水平线，我们把这个水平线加在20日均线值的上限，也就是在810这个位置。那这条线将是日后股价回档下行的目标。然后呢，我们还要变换一个颜色，就是这个837。现在837将作为一个观察线，我们变换成这个颜色。那也就是说，股价如果说继续下行呢，这个837将是我们的一个观察线。跌破837呢，那可能就会目标就是要向20均线值行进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哈，我们为什么要把这个837标成一个观察线呢？就是说股价如果下跌，不跌破这个837，这个我们会看到是一星二阳的上涨架构最后一个绿 K 线的最低，那只要不跌破它，这个一星二阳上涨架构的动能就依然会存在。所以不跌破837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地方出现一个横盘或者说是止跌的信号 K 线呢，股价仍然是有希望继续上行的。因为目前现在还是一个多头的架构，虽然在8月5日出现了一个急跌，但是这样一个多头的趋势并没有改变。所以在这里呢，如果不跌破这个837呢，股价继续向上，那这一波的下跌呢，它将是一个正常的回档。好，那么我们再来看回档，那回档成功，我们说要有一个标志，就是说上方的5日均线值。那这个5日均线值呢，我们测算它的范围是在888到898，在这个区域。那也就是股价如果说出现回档向上，那回档是否成功，
站上5均值将是一个标志。那我们现在来调整一下水平线，我们把这个878这水平线去除，因为这个线已经跌破。好的，然后呢，我们把上方的904前一日的这个标志线，我们把它下移到898。那也就是说5日均线值的这么样一个位置。那我们说，如果后续股价回档成功，站上了这个898，也就是或者说在后续几个交易日，如果能够重新站上5日均线值，然后上方再站上940，也就是8月4日的这个最高，那股价才会继续上行。那我们再调整一下水平线，把这个原来的上涨目标945调整到940。好，那么对于股价的上涨呢，我们要等待后续股价能够站上940呢，我们再来讨论。好，那我们总结一下我们先说下行的目标是要跌破20日均线值，就是这个水平线。那在到达20日均线值之前，它的支撑是837，也就是收盘如果不跌破837，它的上涨动能就依然存在。那如果股价继续上行的标志，就是要站上5日均线值，就是898这个水平线。所以对于8月8日的盘中，那我们要关注5均值，也就是898和下方的837这2个点位。好，那如果说股价既不向上突破呢，也不跌破20日均线值呢，其实这个940和叫20均线值之间将成为股价的一个横盘区域。好，这是我们对后续股价的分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看看操作层面的信息。那技术上，我们看到收盘价已经跌破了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。那作为如果有多单的话，那在技术上，股价一旦跌破了10均值，现在是应该立即离场。对，好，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8月8日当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我们首先看上方的压力位，那首先的压力位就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，我们测算是在866到872之间，是在这个区域，这是第一个压力。那第二个压力区间呢，是在888到898这个水平线，也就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，这是第二个压力位。那上方的压力位也是一个比较宽的压力区间，也就是这个长虹实体的上沿908，然后是200日均线值是在911附近，然后呢还包括这个 K 线的最高，当然还有我们放大图可以看到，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很小的缺口，所以这个第三个压力区间呢，是从908这个上沿一直到前低，也就是这个 K 线的最低是915，这是第三个压力区间。然后再向上的压力位就是940，这个前8月4日这个 K 线的最高。好，这是上方的压力。我们再来看看下方的支撑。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就是前低
是856，然后就是837这个水平线，就是能够继续上涨的动能，那在这个地方啊，它是一个支撑区间，是包括这个叫做125日均线值，是在835到837之间，这是第二个支撑。然后接下来的一个支撑就是818，是7月28日 K 线的最低。再向下的支撑就是当日新生成的20均线值，是在807到810之间。好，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啊，我们给出8月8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两个可能，把图缩小。好的，第一个可能呢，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回档。如果是继续回档呢，它应该是一个低开盘，然后呢，股价最高会到达866，也就是会遇到10日均线值压力，然后股价会转头向下。那最低股价有可能会到达818，在这个位置。然后收盘会收在826附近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可能。那第二个可能呢，我们认为股价有可能会出现一个止跌。如果出现止跌呢，股价当日应该是一个高开盘，然后呢，最低会回踩到851这个位置。那851，然后呢，最高会到达898，也就是到达这个5均值的上限，遇到5均值遇压力，收回，收盘会收在890，在这个附近。好，那么这个最低的到达851呢，我们在接下来的周预测视频当中会详细说明851的这个点位。好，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8月8日走势的分析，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。